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顺德，我是这一集金手指的撰稿人。一开始宁莹找我写这一集金手指的时候，我只是觉得很好玩，因为难得有一部香港电影，而且还由一位一代影帝梁朝伟男神来演马来西亚人，哇，与有荣焉哦。但是虽然这个与有荣焉是建立在一个马来西亚金融丑闻上面了哈，而且这个金融丑闻还让马来西亚80年代亏损了差不多10亿美金左右哈，10亿美元哦，那折合马币就是当年的27亿哦。大家想象一下，80年代的27亿，经过几十年的通货膨胀之后，应该差不多就是现在的100-200亿吧。哦，这个就不算了啊，哦。反正呢，就是在写的过程里面呢，就发现说，这个梁朝伟所演的这个原型人物，也就是陈松青，哦，他就透过贿赂跟诈骗的方式骗了马来西亚的国营银行，哦，也就是政府所拥有的银行 Bank Bumi Putra， 让 Bank Bumi Putra 亏损了差不多10亿美元，刚刚讲过。 OK， 所以我那时候就在想，我要写这个的时候，我就要从什么角度切入？因为很多时候网络很多影片都讲过了嘛，尤其是从香港的角度啊，或者是这个陈松青这个人的角度切入嘛。那我就在想，我是不是要从马来西亚的角度切入？尤其政府的角色是什么？哦，当时候政府是怎么回应的？那怎么知道越挖这段历史，就有一种越挖越难过的感觉。啊，因为发现魔鬼都藏在细节里面，然后那我马来西亚原来这么有钱，可以有那么多钱被骗，哎呀，实在是，反正也要感谢网络时代，让我们找到很多的报告啦。反正这一次我觉得印象最深刻的，其实就是在找资料发现，原来这一家 Bank Bumi Putra 为什么会出现，哦，其实当初就是 Tun Razak 的时代，他为了扶持马来人或者是土著，哦，因为当时候的土著确实是比较穷，所以他就想要建立一个银行来协助他们提高他们的经济地位，啊，听起来是蛮有道理的，哦，也是利益良善的。然后过后发现说，其实哦，这家银行为什么会这么有钱，这么多钱去借给外国人，然后还亏损这么多，哦，原来发现是 Petronas，哦，又是 Petronas 会固定的，马来西亚国油公司会固定的拨钱给 Bank Bumi Putra， 所以他才有这么多钱，哦，所以其实从以前到现在，我马来西亚国油就是公司就一直是感觉是政府的提款机的感觉，哦。然后第二个就是找到 CIA 的报告，就是 CIA 有解密报告嘛，就说诶，为什么政府会不知道，哦，这家银行汇出了这么多钱，到底政府的责任是什么？哦，当然没有答案啦，坦白讲没有答案，哦，但是就会觉得说，哦，至少提出了一个疑问。那第三个就是我觉得最有趣也是我最喜欢的，就是常常会挖出很多的历史影片，因为我觉得历史影片比文字更有说服力，哦，因为你会看到他们的嘴脸，哦，就是看到这些人物，当然也不一定是坏的历史影片啦，哦，只是说你看到历史影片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更可以用来打脸，啊，不是打脸，借古喻今，哦，借古喻今好听一点。所以尤其是这一次我就挖到了历史影片，就是有一号人物叫做东姑拉扎里，可能有一点年轻的朋友可能不太知道他是谁，他是马来西亚的元老，巫统的元老，他现在还在世，他那时候曾经跟吞拉扎还有国父，就是属于那个年代的，他现在80几岁了，好像90了，其实就跟马哈迪差不多。所以这位巫统的元老呢，东姑拉扎里，他是当初一开始就是被骗的这个 Bank Bumi Putra 的主席，哦，一开始的主席，然后更是金融从爆发的时候，他是马来西亚的财政部长，哦，就是爆发丑闻的时候他是财政部长，然后旁边的就是首相马哈迪，哦，所以东姑拉扎里跟马哈迪算是阿邦阿弟的感觉，哦，所以反正我找到这个影片呢，就是讲说当初他还是 Bank Bumi Putra 刚刚创立的时候的主席，哦，所以他那时候呢就语重心长，哦，就是说哎呀，这家银行啊不可以随随便便就把钱借出去，哦，如果你随随便便就把钱借出去的话， Bank Bumi Putra 会倒闭的，哦，想不到一语成谶，哦，就最后真的就发生了这个丑闻。所以我很喜欢找历史影片，就是这样你可以对应到，你就会看到原来历史真的是
会很残酷的，就算你看到了问题，最后还是无可避免的会发生，好不好啊？那好了，差不多是这样。反正呢，就是如果东拉扎里以后有机会，我们也可以做一集，因为他在当年也算是一个风云人物。就是这个 Bamboo Mitra 的金融丑闻爆发之后呢，没有几年之后，他就跟马哈迪决裂。东姑拉扎利跟马哈迪决裂，他还跑出来创党，还跟当时候的 反对党合作，就是跟行动党啊、回教党合作，就是要把马哈迪拉下台。他算是马来西亚民主化的过程当中的其中一个关键人物。虽然他最后没有成功啦，他没有成功把马哈迪拉下台。为什么？因为怎么可能有人让马哈迪下台呢？然后就好像我们马哈迪专题讲过的，只有马哈迪可以让马哈迪下台。所以东姑拉扎里是一个蛮有趣的人物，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能未来荧光笔可以再做一集他的专题。差不多是这样。好，谢谢大家。